很多人对咳嗽都存在误解，认为呢咳嗽就要吃止咳药或者是抗生素就行了。如果吃药达不到效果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会想到啊，这个咳嗽不是单纯的细菌感染引起的咳嗽了，可能要找找它背后的原因。首先呢，就是这个咳嗽变性哮喘，尤其是在夜晚、凌晨刺激性的干咳，那遇到冷空气、油烟就会加重。这个时候咳嗽变性哮喘的治疗就不在抗感染治疗了，而是在解除我们这个气道痉挛、抵抗这种过敏反应的这种治疗。因为呢，咳嗽变性哮喘如果治疗不及时，就有可能发展成为典型的哮喘。第二呢，就是这种胃食管反流的咳嗽，它的特点呢，经常是在用餐后咳嗽剧烈，同时呢，有些患者还会出现这种胸骨后的烧灼感。这个时候我们治疗呢，要抑制胃酸、抗反流治疗为主。第三呢，就是这个嗜酸性粒细胞支气管炎，这种咳嗽白天晚上呢都可以发生，以这种阵发性的刺激性的干咳为主，偶尔呢会伴有这种白色黏痰，常规检查一般无法确诊。最后一种呢，是我们称的是鼻后滴漏综合征啊，实际上多发生于这种有慢性鼻炎的患者，经常是这种鼻涕倒流啊，刺激我们的咽喉发生的这种咳嗽。在这个时候治疗呢，可能就要控制我们这个鼻炎治疗为主了。